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小羊，我是小喵。今天是羊羊今天小羊要来跟我们一起玩 Minecraft。讲话大声点，小羊。OK。然后嘞，我们今天要玩 Minecraft， 就是我们原本的双人生存变成单人生存。他简直是一个嘉宾，不知道之后会不会一起玩这样子啦。对。然后我要拆一只包，终于花到一块钱啦。高兴的说。那、啊、你不会关了？哎，帮我做三个门。我要把骨头弄成骨粉还是什么吗？啊，骨头弄骨粉，要弄骨粉。要看到狗。弄骨粉，弄骨粉。好的。有六个了，在我的箱子。大声点！哎呀，说话大声点。对了。我要三个门。你有食物吗？有，不过要等一下，只等我做好椅子先。卡住。啊，蒲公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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那你们要啥？打死了，耶、yeah, ，我的，嘿嘿嘿。应该会有萝卜吧。幸运的话吧。啥都没有，啥东西都没有。你去，哎，小喵，你的 power bank， 你的 power bank 可以借给。哦，对哦，不可以哦。有鼓励他。只剩两颗星了。你就回来啊！吃东西啦。我要睡觉。你睡啥觉啊？有那么多怪物。亮开，亮。亮开，我还没有做好。我要去给怪物杀吃早餐，你看。多少秒？还没。哦，拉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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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只剩两颗星。啊！我要死了！哇，他死了耶！把门打开，这个。哎呀，哎呀！我要坐中间，哎，不要，我要坐这，我要坐边边。我要坐边边。我要坐边边。我坐边边。开始睡觉喽！等一下，还没有弄好啦吼！食物，我肚子好饿，吃两个。好，等一下，等一下。哎，我们早上再吃嘛，不要那么快。睡觉会补命。不会。不会吗？不会。可是，他因为你有装，因为他会补命啊。有装备是因为有，哎，有会补命是因为有装备。可是原本的他根本就会补命，他根本就是会补命。你没有装备不会补？会啊。有会。会没？会。这么我都不会。你怎样都会补。我去睡觉，除非你被狂打。会。耶，我有弓箭 ，yes。哎，我不是睡中间了吗？哈哈哈。没关系。等一下还没有好哎我。快点，这个音乐很差。讲吧，我就突然想坐中间了，中间比较散嘞。啊，快点！有，然后还有一个地板门，不要浪费哦。叮咚！我讲话慢，我打你，我跟你说。哎，你们为什么都有靴子？我没靴子。我有两个皮革，你再去杀了两只。我。他去杀了几个牛就好了。快点睡觉！快睡觉！睡觉！睡觉！睡狗狗！快点睡狗狗！等一下，开！睡狗狗！你不要给我吵，我就不用睡了。嘿嘿嘿。OK， 睡觉。睡觉。快点。哎，等下明早上谁打我一拳呢 ？Thank you。我。我。别推我，在这还好啊，给你打。OK。快点睡啊！还有人打我一拳。不要用刀。来，起床。不要用刀，不要用刀。打你。打我，打我，打我。打我一拳。OK， thank you。我吃鸡肉，我今天。我没食物。我来来来来，我要分食物，谁要吃什么？我有了，我有鸡肉了。我要吃，我要喝汤。汤。哎，我想坐中间的感觉。我坐中间。来，哎呀，我要喝汤。我在你这里。哎、okay ，我也要喝汤。这家牛汤你自己去拿。我知。那。那。豆子，太阳豆子。你讲，你讲，讲。
哎，我的命满了，怎么办？你打我！我耶！啊！两把！快点放回去，放回去！我打你，我打你！打我两拳！打我！快点放！你用什么打？嗯？打我！打我！用这个啊！打我两拳！哈哈哈哈哈哈！快！快点打我！谁啊？啊！啊！死了！他伤得太重，用刀在那边也很重哎。可能是他突然间卡卡的。哎，为什么这个楼梯不见了？我的碗还你啊！碗不要给我，给那个小喵。为什么给我？因为你是负责做蘑菇汤了。我放在你的箱子里面。哦，谁推我？走走走，你在。做什么？明明有很多木头，你知道吗？什么？在我的箱子。我箱子也很多。我们用手卡。下一集不要开音乐，很吵。我讨厌砍高高的树。我只有拿一把剑呢。嘿、hey, ，我们可以。成功了。做面包。啊！我又受伤了，熊。管他，会满的啦。他睡觉会，他睡觉会帮你补命哎，真的。会。我之前是两颗星，可是呢，睡了觉蛮轻。哎，是我拿，哎我拿骨粉啊，还是要给他鸡慢慢长大。嗯，用骨粉。好。我是怎么打的？就是说啊。嘿，叫我生。最好是生啊。是个呢。哎、欸，可以做三个面包哎，一人一个。好啊。面装是面包。我觉得好那个，呵呵好。哎、欸，为什么上不去？哎、欸，为什么我觉得卡卡的？我没卡，还好好的。为什么不要做大一点呢？哎、欸，还有一个手。差一点点。啊！我跳。我先把前面的弄好。我先去做面包，面掌是面包。咦，岩浆，水，水，水，你看，长大会变浆哎，呼呼，不得，这是长大了吗？你出来看。怎么样？可以。我不太清楚，这不是长大的。你继续看农田啊。OK。我也看到，在水。要去挖，要去挖洞吗？十点。哎，这集我们先录到这边吧，谢谢大家收看。如果你喜欢我们的影片，可以在右上角按订阅，左下角按喜欢，继续支持我的影片动态。谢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拜拜。拜。